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前几天不是有跟各位谈 NLP 的沟通的必要法则吗？那我只是想第一个开头你是要尊重对方的地图，我后来有举个例子，那后来就有朋友在我的脸书上看到了，他说老师那具体我要如何做才是叫做尊重对方的地图呢？好，那么我想我要给你几个简单的意见。第一个，你希望人家怎么对待你，所以你要如何去对待他。你希望人家尊重你，所以希望你先尊重人家。那么我们再来谈一谈，其实说到如何尊重别人，我们讲起来好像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但是落实做起来可能会有点困难，所以也许这位朋友碰到这样子，所以他开始有一点纳闷，所以不知道如何做。首先我想跟你讲的你要开始去尊重别人之前先做一件事情，先把自己放松，先让自己放松下来，然后心里想一个幽默的事情，想一个好笑的事情。假如你是在正式场合生意上，那么你要先让自己是带一个放松优雅的态度，所以你要想一个也许是笑话，也许是不知道，反正就是比较幽默一点的东西，先让自己心里面保留一种好玩的态度出来。好，再来就是你要注意到，我准备跟你分享几点。好，因为首先你要了解人性，所有的人只对自己感兴趣，他不会对你感兴趣，你家的阿猫阿狗怎么样关他屁事，所以你一定要去关注他，特别强调关注他感兴趣的事，你要去谈他感兴趣的事。再来第二点，你要学会去引导别人谈论他们自己，所以你要多谈说你自己怎么样，你自己如何，黄总你现在你的小孩怎么样，谈他自己，不要去谈自己我昨天怎么样怎么样，谈你自己干他屁事。首先你一定要确认，假如你们只是聊天，当然不要用到这些招式，但是假如是你要做一些有效的沟通，那你就要这样子做，谈他自己。接下来你要学会尊重跟适当的赞赏。好，譬如说他说一个那你要好棒哦，关心他们的家人。在回答之前请你稍微停顿一下，就像我之前讲过了，你再不同意，任何人他觉得你讲的话再不同意，就像 Jobs 是一个非常非常主观的有主见的人，他的员工跟他相处绝对不会容易，但是他在发表会上当有人反对他的时候跟他提出不同的看法，这个时候 Jobs 会怎么样？ Jobs 的回应是第一个，他说他自己先把情绪放下来，然后吸一个呼吸三次，当然他实际上不可能是这样子做啦，这个说法只是说让自己缓和一下，但你可以做什么方式，你想一个好玩的笑话吧。所以接下来呢要做什么，我很同意你的看法，这句话永远你要记得，你的说法我很同意，但请记得一件事情，这个但就不要用了，我很同意你的说法，我们公司怎么样怎么样，就开始转折了。千千万万做沟通的时候，这个但是啊还有啦你说的啊，这些不要用了，你只要表现出他是对的，尊重他，好，你说的很棒。接下来当你学会对他赞可跟认可那一刹那要怎么样，你要跟他再讲，因为他讲的话你不确定是不是对，你要用你的话再护送一次。我们在 NLP 里面这个叫做行机 track， 你要去讲对我实在很等等等等，有没有，你要去确认他讲的话，然后你一定要用你的意思讲出来。 Jobs 他也是这样讲的，我很同意你的话，身为公司领导者的我们的目标是什么，你只要把你的重点你的诉求讲出来就好，绝对不要去否定。所以像我们刚才讲的那个但是那个就不用说了，要改变这个。接下来
很重要一件事情，要学会听，所谓学会聆听。啊，对啊，我都有在聆听啊，但是记得你人家在讲话的时候你在干嘛？我在扣指甲，我在写笔记，这个都不对的。写笔记你只要记重点而已，你有看到那些重要的人物在跟人家讲话的时候他是在做笔记的吗？那个都不是，他都只是在找事情做。好，也千万不要打断人家讲话，所以所有的你都要顺着对方的话题去转啊，学会聆听，等到对方确定有告一个段落了，你才说黄总您的意思是这样子吗？恰如其分的哈，你要去提问，然后去确认，这样子人家会开始对你所说的话看重重视。慢慢的我们会一步一步的跟各位分享这个主题，我的观点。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谢谢你，拜拜。